切，但风吹向我不能拒绝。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我的心跟着迎接相对。巨星，我们欢迎张学友、周海媚。万事雷总啊，男的为周海媚疯狂，女的为张学友疯狂。对呀、啊。谢谢。是这种已经打破这个台湾国语唱片的一个销售量冠军了，一个新的记录，非常难得，不有新的东西推出了吗？对不对？对，自己心有没有期望说要达到多少？我觉得没有，不会有。如果有太大的奢望的，奢望，奢望，没关系，没关系，奢望。通常我是一般来做翻译的。我觉得，比如说吻别，吻别是一个很例外的例外，我觉得很特殊的例子。对，所以就不要把这个放在心上。是因为周海媚的关系吗？可能哦，可能哦。我看到吻别这个 MTV 里面，这个海媚跟他一起合作的嘛。对，你们俩认识多久的时间了？有五年了吧，起码差不多这么久了。你觉得海媚最大的魅力在哪？漂亮啊，就是漂亮而已啊，苗条。不过她，我觉得她眼睛很迷人，眼睛啊，她眼神啊，看到人会勾住你一样，冷艳你的样子。对对对。不过海媚自己觉得自己最大的魅力在哪里？我不知道啊。不知道，不知道，怎么会这样子呢？像我都知道啊，我自己最大的魅力就是没有缺点啊。什么声音啊？什么声音啊？同学，你们这是赞同吗？赞同，赞同，对对。你要讲哦，那自己你觉得呢？我觉得，我蛮好的。哪一方面蛮好的？歌喉蛮好的。人蛮好啊，不过他记忆力也是惊人。因为有一天我在香港洗头发，像通常我们在台湾上完节目，到了香港谁也不认得，全部忘记。他居然在美容院还记得叫我芳姐，那是你化妆啊。我那天没化妆哎，没化妆，就是我就在佩服他眼力好啊，记忆力好啊，是不是？一样漂亮，一样漂亮，没有化妆，跟化妆一样。一样蛮丑的，吓到你。我为大家介绍一个小朋友唱歌，好不好？你解个围，小朋友唱给你听，来。小朋友唱给你听。大家好，我叫陈美君，我六岁，我唱歌给你们听。三两斤接一些野狼，爱丽丝里姑娘没路上，我会不会这个歌最重要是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啊、是吗？你有听过这首歌吗？有啊，有听过。会不会刚才是在唱这个吗？你唱一小段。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啊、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哎，真的会唱啊。哎，就这首歌。什么歌名？什么歌名？高山青。高山青，聪明聪明聪明。不错不错，我们一区问一问观众，看有没有人知道。好了，坐下。自己已经站起来了，你看。他这边选一位，这边选一位。拿花的。好，拿花的。谁拿花？高山青。那这边？这边呢？哎呦，一个小弟弟很特殊，这个小弟弟梳个西装头。你也讲高山青？好。好，看看是不是高山青，好不好？请看我们正确答案呢。来。山南青，千岁来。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不是很会，那会把你会的那一小小段唱歌。我们听听看好不好？你叫什么名字 ？Simon。Simon 啊，不怕了，全部都不记得了，全部都不记得了，一上台全部都不记得了，刚才会那么一点。哎，那你会不会唱张学友的《吻别》？会不会？有一点印象，哎，他讲话都很含蓄啊。哎，那你来来唱成熟，唱你那一点印象好不好？唱那个印象好不好？啊，听两句听听看。不记得。
你住在哪里啊？我住在香港。我住香港。香港来的。哇，香港来的，你没有香港国语啊？啊？你是台湾过去香港吗？还是香港？不会讲国语呢？香港长大的吗？对，香港长大。都在香港长大，国语讲得很标准啊。啊，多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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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觉得在香港看张学友比较漂亮，还是在这里看比较漂亮？当然，这人看比较漂亮啦、啊。几岁，三门？十岁啊，好像三十岁讲话一样哦，你成熟啊，对啊，稳重啊。那到三十岁的时候就像一百多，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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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算是这个很稳很稳。服装造型方面，对对对对，有造型、哦。这两位不要冷落了哈，你是什么名字啊？赖雅芳啊，赖雅芳刚刚送了一束花给张学友，给张学友哈，喜欢他，很喜欢他。好，这位先生，我叫刘品洲，辅大资讯系，大学生啊，看起来像社会人士了，也比较早熟，现在人都比较早熟。那请周还没来抓，还是请张学友，尽量抓，拿不出来、啊，你手掌太大，拿了就拿不出来、啊，就是要努力啊，努力啊，来，那么容易出来，周还没来，尽量抓。不能抓十个八个，抓抓的，可以尽量尽量。这么少啊，等于创了我们节目一个记录哈。这样，我们补一点好不好？我们补一点，因为周海媚可能不太懂。好了，就这些，全部给你们猜啊。65、70，给够。50太少，太少。70。70，我觉得我猜72。好，三本就猜72。我猜82。82。海妹呢？也是八十。好，我们看看。99，66啊！你看反了。我刚刚99啊。来，我们有礼物送给这个小姐跟这位这个小帅哥，海苔礼盒高级音乐饰品高级对比送给你们。好，谢谢。谢谢。刚刚又特别提到你们合作的这个吻别啊，他在这个里面的这个形象冷艳，你这样深植人心，让人家印象非常非常的深刻。当初怎么会想到请周海媚拍的那个 MTV 呢？这个是导演提议的。导演提议的，对，觉得她很漂亮，很适合那个角色，这样子。你也会不会担心，像常常跟这个四大天王合作啦，或者有点亲热啦，或者干什么，都会这个歌迷都会骂啦、写信啦、丢鸡蛋啦，你会不会害怕？因为你在这里面还有一点亲热的镜头，我在香港看到。没有啊，没有啊。还有香港版啊？哎，有，有些台湾剪掉了。哦，这样子啊？真的是这样子吗？张学友？有一点呢。真的啊？有吗？有吗？这个不知道。好，今天我们就非常难得的，因为张学友每次一来呢，他的歌喉这么好，不让他唱歌觉得非常可惜。那今天我们做一个比较特殊的安排，让周海媚跟你一块合唱。好，我都没听过他唱歌。好，我们快来欣赏周海媚跟张学友带来的《吻别》。那是曾云烟消散在彼此眼前，就连说过了再见也看不见，也有些哀怨。给我的一切你不过是在敷衍，你笑得越明显，我就会爱你爱得更狂野。总在三年前有一些了解，错过的话不可能会实现。就在一转眼发现你的脸已经陌生，不会再像从前。我的心那次下雪，那么我要多爱你一天，冷的脸藏的遗憾都那么的明显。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在风声下我不能拒绝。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我的心跟着迎接相对。自己讲的都不好意思吹啊！没有，刚刚因为是男生的 key 嘛，女生要高要低都不是很好唱，就比较紧张。刚才其实对不
刚才我在后面听他唱就可以唱到了。我们也知道这个吻别在台湾大家都非常非常的喜欢，而且很多连小朋友现在幼稚园可能都当这个当幼稚园的这个校歌了，哎，校歌了。所以今天有很多小朋友要来表现一下他们唱的这个吻别，好吧？掌声欢迎！哎，好漂亮的！各位的掌声鼓励主持人，哇，张哥哥、周姐姐，还有大家好，鼓励好。多职业的一位那个姐妹啊！哇，还戴耳环呢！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啊？佩罗。你几岁？几岁？六岁。你呢？八岁。你们会唱？会唱吗？确定会唱吗？确定。好，那我们一块来欣赏你们带来的《吻别》。哎呦！哇！哇！张学友刚刚讲评一下唱的怎么样？好精彩，我觉得精彩、啊，还学会几个还有动作。那张学友独唱一次好不好？这个不简单哈、哦，你看他才六岁，你怎么学的？老师教的。那动作呢？我编的。你编的？哇！掌声鼓励，很厉害。下次再找机会请他们来唱。哎，谢谢他们两位，谢谢。平常运不运动？尤其像你演唱会的时候，怎么样锻炼自己的身体？有跳绳。跳绳。对。所以是一天要规定要跳多少？跳绳需要很大的耐力。跳1000的大概。1000下。1000下，可以增加肺活量吗？做这个。做俯卧撑。俯卧撑。这个演唱会需要很大的这个体力。对。周海媚。做运动比较精神比较集中一点。促进血液循环，精神反而好。那你呢？我平常没有拍戏的时候，我去游泳，喜欢游泳。不过在这种室内的一些运动、啊，像是名人怎么能够随便乱游？可是他现在每天拍戏啊，所以没有游，所以没机会游泳。讲归讲，还是我在游泳池，在游泳池对啊，万一很多人认出来啊，周海媚不会在私人的游泳池私人的哈，那对私人的就不会有事，你到外面讲啊。周海媚哇，她身材好棒哦，就起来就不游了，这样子就抱走了，会不会这样？有试过、所以就不喜欢在公共游泳池游泳。不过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个可以在这个自己家里，那不限制场合，我没有限制这个场合的限制的一种运动。我们来看看这个好不好？踏板运动，我们来看看他们的精彩的表演好不好？请看。来。
表演，平常会不会做这种运动？有做过，有做过，知道怎么做啊？不知道，我知道有做过。你怎么说你做过呢？这样踏上去，下来，踏上去，下来啊！哦，这样踏上去，下来。爬楼梯一样。对，十五分钟啊，没有做过，没有做过。今天很难得请到两位澳洲的教练，哦，请到一位李小姐来帮我们做翻译。Australia， 这位是从澳洲来的Jeff Hand， 那位是 Lexi Williams。Lexi Williams， 哇，可以请他为我们讲解一下这种运动哦，需不需要有什么样的限制？It's important for anyone who's starting out in a stepping program to get medical clearance first, and then to start out in a basic way and progress gradually. 并没有特殊的限制，但就是说要从基本的这个训练开始。不，我们看到他们刚刚有男的有女的，表示已经没有性别的限制。对 对。不过可不可以请这位小姐告诉我们啊，说这个运动最大的运动量在哪里？可以训练哪里？Power moves, or very big traveling moves. So very, very big, big moves. 他刚才说的power 的动作就是弹跳的动作，跟那个 travel 的动作就是转身的动作。对，这两个动作对身体的那个能量的消耗最大。不过可不可以请他们为我们示范几个这个消耗能量最大的一个动作？OK。弹跳的，这个运动量是消耗最大的。大家看清楚了，哇，看两个身材都那么好呀，好像你看，不错不错不错，我想这个张学友平常也真的可以去练习练习啊。对，我常在楼梯上，在爬楼梯的时候，这弹力蛮好。对啊，弹力蛮好。不过我想一般这个平常有时候我们坐电梯比较懒惰，事实上爬楼梯也是一个很好的运动，是就类似这个，对不对？好，今天谢谢他们从远道到这来为我们。来去匆匆嘛，这个行程排得很满，听说这次来一个礼拜上了70个通告。不得了，真的不得了！所以在节目当中为你们介绍这个非常难得的一个台湾这种传统的零食，对，爆米花，请到杨先生。杨先生啊，杨先生从事这个爆米花工作有多久的时间了？我3年。那这种旁边傅师傅，姓傅，傅师傅做了20年，20年。那我们除了这个米之外呢，还要放些什么东西？有些什么佐料？通心面也可以啊，通心面也是可以，还有芝麻啦、花生啦，这些都可以爆啊。做好的东西就是后面那件事。对，那我们现在成品，看到这里有很多成品。这是小麦的。小麦的。那这个呢，这是普通型的。张学友要不要来试试看？好。这个是花生，芝麻花生。芝麻花生。那这是糯米的。糯米的。长糯米的。试试看。好不好吃？吃得上火。好吃。好吃。那这个呢也是一样的。这也是一样，这个比较特殊，有加豌豆。这个加豌豆，这就是我们现在要爆的通心粉。通心粉加豌豆，徐乃麟要不要试试看？来，观众朋友，肚子饿的哈，好，差不多了。哇！原来是，不好，不能吃。好，张学要仔细看了，待会也要做哦。好，先倒到这个桶子里。先倒桶里面，要倒麦芽，对不对？就现成的豌豆。加一点豌豆。这个还要配色。色香味俱全。这最重要的好吃与否呢，就是这个。关键在麦芽。麦芽了。师傅说这个麦芽今天蹲的怎么样？可以的哈。我张学友可以带一些回去送给香港，对，带回去给这个家人试试看，对不对？他们应该比较没有。香港有一些类似的东西叫米通。米通，对，米通。米通。好像这个吃了一个噗噗椒饭。3年的功夫啊。好。接着呢，就是要把它压平。师傅，你只要压一半好了，剩下给张学友压。这很多的年轻人可能都看不到这样的技术。对。这我们是看着这个长大的。而且呢，他们等于是这个国内这个算精益求精的人，不断在求变化。好，张学友轮你了。嘴巴咬的爆米花，手感的爆米花啊。
好玩吗？好不好感？用，要用力啊，才会压得紧呢、啊。嗯。中海妹要不来试试看？来，不要了。好，接下来怎么样呢？好，待会留几条给我们张学友切切看。好，张学友你看仔细了。技术啊。好，接下来给张学友切。小心不要切到手。哎，都翘起来了。你要这样子，这样子切过来。压着，刀下，哎，顺着往后拉，往后拉，哎。好，再切一条，再切一条。没有切断了哈，师傅说没有切断。好，那就给周海妹，给周海妹切切看。这个要用力吗？要啊。哎，回头一个，对。刚才用，不是用刀尖，用刀尾。哇，全部都。对啊，边切边笑，这边本来看起来很容易的事情，事实上很难啊、哦。好，可以缠起来了，可以缠起来了，热腾腾的啊，这样子才100块钱，多便宜啊！啊，老板说徐乃麟要200，因为徐乃麟比较有钱。把制作人拿，张学友要不要试试看自己做的，好不好吃？对啊。哎，周海媚。嗯。好不好吃？